哎呦我的妈！你去楼下超市帮爸爸看一下有没有洗洁精。好嘞。洗洁精呢？你没看到吗？看到了呀，在超市里呀。向草原广走。都洒在你面前。我学会。立刻的接着，你的到来神魂颠倒。哎呦我的妈！哎呀！几点了还不睡？再不睡把你卖掉！你看了？看怎么看？赶紧睡！哎呦我的妈！有人。你也去给他点颜色看看。哎呦我的妈！你别笑。是不是独立了？像这条我就揍你！你为什么总爱在床上和沙发上这样跳啊？因为老师说这样才能长高，然后我就能玩游乐园的项目了呀。哎，你别蹦了，下来爸爸给你泡点奶粉吧。前天我和你同学可乐妈妈在小门口聊天的时候，几个人都听到的。可乐喝的就是这个，他现在去游乐园好多项目都能玩了呢。这个是惠氏火箭罐，每100克就有1200毫克的钙含量，还添加了维 D、维 K 等35种重要营养素，以及科学配比的钙磷比例1.98:1。以后你就喝这个，可别在床上笨蛋了哟。我要喝，我要喝。这个爸爸就带你去游乐园玩那个海盗船，好不好？这是哪里买的？哦，这是我在抖音上所买的。点击商城搜索惠氏火箭罐，或者点评论区就能一键入手同款啦。要是你要跳啊，能在爸爸背上跳，知道吗1+1等于2，1+2等于3，1+3等于多少啊？啊？等于多少啊？说话呀！干嘛？谁让你跪的？开始造反了，我看。起来！还得是你呀，爸爸，你背呀。有个力，我也要会。哎呦我的妈！你会多久5分钟。我10分钟。老公吃关药。你不能回我不要。我的天哪！你别笑。我的天哪！妈妈，爸爸你死了！我跟你讲，乖，不是你想的那样的，过来。是我那么多的冷漠，让你感觉到无比的失落。孩子在家乖不乖啊？乖呀，孩子睡觉一点也没动。
这样你能动吗？哎呦我的妈！这样你能动吗？这样你能动吗？对。哎呦我的妈！Hello? Yeah, come, Sherburne. It's harder? Alright. Shine out harder? Well, no, what's wrong to skip on? A Hoshen. You're a looter? Yeah, called Trojan, called Chippers, called Kilogram. Yeah, Husmer? A mere champagne, harder is this Jazam. Doc harder? Gosh, Mary's harder, and it's wonder. Don't mention, can't pure shit. Echo, what is Chibrel? Code is Chibrel. This stronger. Kakanko Zala Ziller. So harder. 你听吗？我妈妈不在家，我们看电视、看图片，听不听？很喜欢看图片的，对不对？这电视好看吗？这是什么电视啊？走喽，你自己看嘞。你别笑，有人。哎呦你别笑，烦死了。有人。顺便了，喏。不要，我要这个。我是这个。复杂的是。哎，衣服先别脱，帮我倒个垃圾。哎，帮我把油拿给楼下的阿姨。哎，你们再去帮我拿个快递吧。我们已经脱够了，你自己去吧。哎呦我的妈！这里怎么有？哎呦我的妈！我这真的有跳打嘞！他是不是在这儿？没事吧？你在那边吗？你让爸爸去倒杯水。哪里跳？厕所到哪里到哪里到，真的是你别笑。有人说不能拒绝心中的感觉。你会喝这所以倒吗？真情像草原光。家人们终于来到心心念念的海洋王国啦！这次我们入住的是企鹅酒店，刚下车就赶上了这个欢迎仪式。这家伙已经在拍照了。头一回住这么可爱的酒店，这家伙真是迫不及待了。哎呀，干饭！这用餐环境真是开胃呢。你看这菜，吃饭的路上就说自己要玩这个企鹅淘淘乐宝，果然很兴奋呢。快看快看！住这酒店真是方便，有专属的通道可以让我们直达海洋王国哦。腿不好的记得跟我一样背个推车哦。天哪，头一回见这么大的鱼！哎呀，这家伙还会笑，这个海豚表演一定要来看哦。还有这个企鹅馆，你们可以带着宝宝一起打卡，拍照真的很出片哦。要是玩累了，还可以回酒店睡个午觉啊啥的，睡醒继续。北极熊馆是星辰最喜欢的了，这熊真的是太可爱了。对了，晚上吃完饭一定不要错过这个巡演哦，超漂亮。最后的烟花秀一定要看，来欣赏吧。个人一刻，幸福的观赏和体验。你别笑，有人。几点了？不知道。不知道，不知道。我有点大。起床！
怎么讲话了？哎呦我的妈！不要乱讲话，听到没有？大吼大叫的，怎么跟妈妈讲话了？哎，你打妈妈呀？你妈妈不能打的，知道吧？我跟你说了，你不能打。哎呀，她是你妈妈。对疾风吧！时间不早了，睡觉了。不睡。不睡。比之前快了，快去躺好吧，爸去给你泡杯奶。哎，你给孩子换奶粉啊？这是新买的非小鹿儿童成长奶粉。这靠谱吗？换来换去干嘛呀？你不是总说孩子从小总是翻来覆去的吗？我看那些育儿师说儿童生长激素分泌高峰都是为了生睡眠期，我说不怕他睡眠质量不好，影响身体。这灰小鹿添加了专利复生源 IOB802，它可是获得多项海内外专利，正好合适。配方含有钙加维生素 D3 加维生素 K2 的黄金组合，搭配 CBP 和水解蛋黄粉2大成长助力剂，特香长大好。而且灰山是月就之下形成70多年的老品牌，会有全产业链成正榜，你就可以放心。接下来每天晚上睡前都给准备喝一杯。好了，不管你说了，该拿给他喝吧。来吧。好喝吗？好喝。好，你慢慢喝吧，去上个厕所嘞。你想我？哇，你想不想当熊一样的男人？想。哎呦我的妈！大哥，懵了吧？你别笑，干嘛？你别笑。吃泡面在外面吃就可以，在家里吃有味。哎呦我的妈！妈妈我已经搞出笛子舞。哎呦我的妈！造孽！吃饭就吃饭，扒什么扒？那也不扒菜了。我也下次不发债啦。哎呦我的妈！天天吃来吃去这就成，我想出去吃去嘛。就是，我也想出去吃。行，那出去吃吧。真的呀？哎呦我的妈！在外面好吃吗？我出200，你也出200，这300给我，这400给你。天哪！我出200，你也出200，这3单给你。
哎呦我的妈！不要不要，爸爸有。不要。哎呦我的妈！干嘛这么点动我肩是吧？不要说你这，我拿来涂的。哎呦我的妈！你别掉了啊！数吧数吧。行吗？你别笑。哎呦我的妈！好玩吗？好玩。加油！这年轻人，这回终于轮到我了吧？哎呦我的妈！哇！豁出去了，干！别啦！别啦！你真是高手！哎呦我的妈！哎呦我的妈！这啥呀这是？啊！你这你又穿这么多，来我给你脱一件掉吧，你这衣服穿太多了。哎呦我的妈！你看衣服都脏了，你看，看，我给你洗一下，哎。行吗？过来过来。照亮了万生一座金流。过来过来。哎呦我的妈！如果不是亲眼所见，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你别笑。我一定要得到你，得不到你我就行啦。得不到你我就抢，抢不到就放手。我一定要得到你，还要给你加上名，一副谁称之吻的，偶尔必须要认识。哎呦我的妈！把你安上保军旗。哎呦我的妈！清晨，起床了，妈妈就快回来了，快点，我去收拾一下。爸爸，我好了。好，等会去你记得喊妈妈哦。这家伙迫不及待了。
有几分钟就到了，开心吗？开心。终于见到了。手都不给我牵了，现实的幼崽。今晚我们要吃啥？今天好累呀，不想做饭呀。哎，生活不打烊，还能饿了吗？走，我们回家。你点这么多啊？哎，不贵，1月22号到2月4号，上赫尔玛说过年和霸王传奇的众多大牌，你们都有折扣。快，一起吃吧。哎呦我的妈！联合儿子整蛊爸爸的一天。呀，你再看看。哎呦我的妈！这俩父子难不成不要我了？还别说，这孩子还真是精力旺盛。你俩干嘛？你是准备饿开了吗？你的小公子有可怜了。你买的什么奶粉？他可是爱他们的顶配系列，爱他们的优异。我们家宝贝体质那么好，全靠它。那当然，它是爱他美首款乳铁蛋白牛奶粉，乳铁蛋白加241益生菌 ，BB-12加自护益生元 ，BOSS 组成自护铁三角，乳铁益生链，别满。注力来得快，还不会掉血，他们分工合作，乳铁蛋白即补即用，达到快速手术第一道屏障。益生菌和益生元负责宝宝更健康，从而提高宝宝的自护力。而且它采用黄金奶源地新西兰生牛乳入料。富含好吸收的天然乳脂，你懂得还挺多呀。我可是做过功课的，能入我法眼的那都是顶好的。好了，不跟你说了，我们去报课洗衣。哎，别，你别把事情闹大。其实那个怀孕是假的，我根本没有怀孕。你别笑。谁再不开心了？你想要一个宝宝吗？一起生呀！如果不是亲眼所见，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哎呦我的妈！哎呦我的妈！哎呦我的妈！说什么无奈，说什么有安排，明明应该在这里。爸爸，这里怎么有个人呀？有个人呀！真的有个人呢！是我们电视在打。我们这个电视大有了呢，你坐沙发去干嘛？送他去上学啊！眼瞅着要放假了，你再坚持坚持。我还坚持个屁！我坚持，我都坚持1个学期了，我还坚持，你个他妈的，你都！哎呦我的妈！这老爹我真的服了。大中午的睡个觉，起床啊！起来了。起床！叫我起来干嘛？爱干嘛干嘛。大中午睡个觉。那我们去逛街吧。我想买件羽绒服，再买个大金镯子。给你也买男生衣服。
睡觉吧，睡觉。哎呦我的妈！吃吧就吃吧，玩啥的嘛？哎呦我的妈！你别笑，有人。你别笑。社会很单纯，复杂的是人类，谁把谁当了真的好玩的。你别笑。社会很单纯，感情哪有真？帮我拿一下，让爸爸洗。拿哪里？拿哪里拿哪里拿哪里？这都要问的。你别笑。不可能，绝对不可能！这是啥意思？啊！哎呦我的妈！拨一笔，拨一笔，拨二笔，拨三笔，拨四笔。这是啥意思啊，哥？崩溃了，真的崩溃了！怎么就拨四笔了？哎呦我的妈！一直要睡觉，几点了？你知道啊？啊？你不要吃饭，儿子也要吃啊！你别笑。这个还比较外卖的，这个问题。吃外卖也不健康。是。老婆，我爱你。妈妈，我爱你。应该和我。你别笑。做一个专业的演员吧。在钓鱼吗？没有啊，你们只在钓鱼吗？我们现在在阳台睡觉了。没有事的话，我们先挂了哦。今天这么乖啊？哦，好的好的。好好，拜拜。哎呦我的妈！小猫。云南，你别笑。云南，过生日了，过生日了，嘿，过生日了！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哎哎哎，生日快乐！哎，祝你生日快乐！烦死了！祝你生日快乐！来，许个愿望。许好了吗？许好了。好，睡觉吧。哇！生日快乐！的花儿为你盛开，听美妙的音乐为你唱。